大家好，欢迎您再次回到我们的节目。刚才刘先生提到了一个非常重要的问题，那就是说在这次抗击疫情当中呢，在联邦政府或者中央政府这个层面，各国呢应该说不能说不够重视，或者说这个手段不够有力，但确实遇到了一个国家的一个文化问题。就像刚才刘先生讲的，在欧洲很多国家，甚至包括一些像伊朗这种地方，在短时间内能有一个患病人数增加，和大家不够重视有关系。当然这里有政府的宣导，也有政府的一些政府的责任是不能够这个大家这个被忽视的。政府的责任该是政府的，就是他的责任。但是作为民众来讲，有些习惯，特别像意大利，反正有的朋友去过意大利的朋友都知道，意大利人的热情，意大利人的家庭聚会，意大利的啊，大家在街上的那些各方面的生人熟人，大家见面三分熟，那个社会氛围，在旅游区，在这个从人和人的交往当然好，但是在疫情这个大的议题下，确实影响了疫情的防疫工作。所以就像很多人说的，你看西雅图是第一个在美国被发现这个有病人的，而且西雅图好像病例窜升的比较快，到现在西雅图也是全美在城市甚至州的水平死亡人数最多的一个地方。可是西雅图你看有多少人戴口罩，还是没有这么多人戴口罩。哎，这里面有一个文化问题，有一些，但是这里面就有一个，有一切一切都是以防止疫情扩散为最高原则。当你的自由、你的习惯、你的文化影响到了一个自己的健康和别人的健康的时候，在这个冲突情况下，其实大家都应该明白这一点。当然这里面像在中国大陆大家都看到了，过春节1月23号大年30啊，把路给封了，有的人可能还连回家过节都过不成了。一年后有些农民工可能就是这一年就过这么一个节，平时都在外地打工，好，自己的父母自己的家人都见不到。可是一切一切为了疫情。我的问题是，甭管是中国政府还是美国政府还是欧洲政府，不管你对于你的国情如何的迁就，有一点，防止疫情高于一切。在过去虽然听到过很多这样那样的各种各样的论调吧，您怎么看政府的作用？政府他这个对他起码就全国所有的人民所有要负全部责任，这没有办法啊。我们必须来说，但像欧，就是德国和瑞典最极端，就是不管，而且不管，啊，就是据我这三个国家通话啊，他们人对政府就是异口同声两个字，就是哇，啊，就说不该有的时候，你把这个疫情推向什么，好像顺其自然，啊，是你自己来。防护的好，你呢就不船上的可能性好，你自己不防护呢，啊，最后你承担后果，这是我觉得是有负责任。你像我刚才一开始也17号进入战争状态，啊，那就见都得服从这个疫情。我举两个例子，你像日本那个钻石公主号上边千多人，他那个不让下，最后就出清人走清之后，那大数人被染上。中国天津港有一个游轮，我不太清楚是还是外国，上面大概有5800人，他呢上面发现了第一例确诊病例之后，那天津才算是全船人全部下船到一个指定的隔离的这个隔离关卡啊，结果除了那个人之外呢，很少有人在船上，
因为他立了才合理手段。你在那个船上那个封闭的空间，你不是等于让等着吗？一就转手。第二个在天津啊，这个沧州市吧，还是就是那个他一个百货大楼发现有人这个确诊病例，结果有个你叫什么名吗，一下他立刻市政府啊，这个一说立刻对这个百货大楼和区域进行封闭。那有人这太小题大做，但是这个市政府还是啊，以后呢那几个之外再增加病例。所以就说这些手看着过分，看着过，但是他啊，当然国家说了，我们现在不是这个这批评研讨时候，各个国家应该随着疫情的发展及时的和改善这个措施和加强，这是最重要的啊。究竟是最终是政府的责任，那他没办法推行啊，因为不管像美国吧，这个人民或民主啊，这个治理国家管理国家包括防范疫情在内的国家安全问题，这应该是国家安全问题，你有全权的处理啊，你没办法会给别人啊，所以说日后呢大家会有个，那目前来一开始我们感觉啊，声明就觉得特朗普那由于力道行啊，他一再呼吁说在美国不会大规模发生等等哈，他在这个上周或者竞选这个集会上非常赞许，但今天来人都没戴口罩啊，这样这信心一种种，我不敢苟同的啊。那个是这两天16号、17号接连一些经济，比如经济上支持这个复发，或者是经济避免急剧下滑，或股市上跌跌不休，采取了一定的可以说初见成效的步骤和啊，但是包括检疫一开始啊，好像他检疫资源和能量不够，现在在医院药房啊都能提供这个及时的，而且他检疫手段比较简单也快啊，比如说他把一个棉花棒鼻孔里啊，然后到这个器皿里边哦，很化验结果，我觉得我动作还是就是吧，就算是一稍微有点哦，而且还说是因为中的疫情报告不详细之后这些我们没有去，也没有强调，说的对呀，那没有，后来跟上了就比要跟上。您说的对，确实就像我们总统在昨天的这个记者招待会上，包括 CDC 包括美国健康部门的人员都在向民众宣布，也就是说我们的检验试剂，我们的检验盒是不缺的，只是一个时间的问题，很快将会在各个医疗诊所都会全面的应用。同时还有一个好消息，当时已经宣布在昨天，也就是说3月16号，第一个人的疫苗抗这个新冠病毒的疫苗已经注射了，是在西雅图。当然了，大家有点这个恐怕有点失望的是，他说这个观察时期可能会时间会比较长，因为大家知道一个疫苗，特别是一个病毒的疫苗，到底它用的是哪一个段，用的是什么东西，来刺激我们身体产生抗体，这个东西要有一个人体安全性，别到时候最后的疫苗没有起到一个产生抗体作用，反而让我们造成了感染，这个问题就很大了。
时间关系，我们先休息一下，回来我们继续邀请刘先生谈一谈呢。其实目前美国社会的供应是充足的，可是为什么还有这么多的一个抢购现象？我们应该怎么看这些现象？我们休息一下。